我操！一匹。有一只小只的，还有一只，这叫碎机啊！嘿嘿，嘿嘿嘿嘿，牛牛，哈哈哈哈！噔噔，姐姐啊，个姐姐啊！卡在这里。
抓鱼啊！哎呀，他卡科盆，我在抓鱼啊！你卡伫个线，我咧掠鱼啊啦，靠呀！应该不大只啊，不知道是啥小。哎 ，OK， 耶耶，哦吼！要不要买银兰？我也是黑格王。你要买银兰无？我，迄玉成有订一支要做伙订无？要买啊！哎，认真诶，玉成，甲我订一支啊！ 黑格巴头鲁 ，OK， 哎呀，是啊。 我的天哪！今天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只，跑走2只，啊！然后把小只的不是干掉，放掉。这家，这只放掉。干不会隔了吧？这只放掉。 OK， 然后这一只嗝屁了，嗝屁也不要浪费，带回家吃。好，把这样，哇，沙梭大会师啊，哎，干超多嘞！啊，你有钓到黑蛤？没有。啊？没有。那不是吗？ 都是沙梭，沙壳啊，小沙蛤，超小只，那个花生。花生说，秀哲说有钓到几只啊？